今天来个红烧牛骨髓。看着特别有食欲，牛骨髓来喽。再冷冷他就上马桶里呛的。不可以讲的。哎呀。这牛骨髓咋狗叉的出来的，多大劲儿了吧。嘿嘿，哎，纯牛骨髓是这种可以拉丝儿的。这个没有，我吃过了吧。感觉我感冒了之后记性这么不好呢。别好。最后一个。来个满料的西西骨髓，看这个骨髓多不多啊。太香了，上头神器。这个我只煮了10分钟，再来一个满的。
喂喂，香去了啊，这个有点煮酥了呢。牛骨髓，今天牛骨髓烤糊了。你们猜是真的还是假的？猜一猜我的牛骨髓，看，能看出来吗？小赞赞，牛骨髓，
今天吃牛骨髓，冬天就得吃点这玩意儿，它御寒呐。哎呦 ，sorry。买的太成功了也不行。它这个里边是带隔层的，我就抠不出来了。你太聪明。最后一个了，你吃不？我吃完之后，往上飙嗷嗷的。嗯。